这有可能是那一段，这是2段，好不好？合一块了。他是伺候的人，今天过来一起了。把面面凑过来。那我给你的数是多少个？我30。小袁大爷，你赶紧在我这儿办个年卡吧。18行不行？行。18也不行啊。他奶奶的滚，你才1块钱。我办了1。